生，我家宝宝最近咳个不停，我们能做些什么让他立即止咳吗？首先，大家一定要知道，咳嗽与发烧、腹泻等等相同，是人体自我保护机能之一，不是疾病严重程度的一个指标。咳嗽是把呼吸道的所谓的异样的东西，我们叫异物，尽可能排出的过程。这个异物包括吸进去的特殊的气味，以及产生的痰液等等。所以咳嗽本身是保护机制之一，不要去直接分析咳嗽的原因，应该寻找引起咳嗽的原因。两方面，一方面是外界刺激，比如说我们所有的人闻到特殊异味的时候都可能会有咳嗽。那孩子遇到了一些特殊东西出现咳嗽的时候，一个是异味，一个是自己接受不了的东西，可能是引起咳嗽的一些过敏源或其他的东西，或者冷空气等等刺激物。再有，因为呼吸道内出现了感染，产生了一些异常的分泌物，就是我们说痰，它为了把痰咳出体外的过程也是咳嗽。所以我们不要仅仅的去针对咳嗽进行诊断治疗，应该寻找原因。找着原因以后，你才能够了解目前这个咳嗽的状态应该不应该保持。如果肺里痰液很多，我们还会刺激孩子多咳嗽，比如说拍背呀、雾化吸入等等方式，为的是把异常的这些东西尽早的排出来。如果我们上来就用止咳的药物或方式，这些分泌物很可能积在了肺内，这样的话使它的肺部的情况会更加加重。所以不要关注的是咳嗽本身，应该关注咳嗽的原因，这样的话我们处理起来才能够得当。否则的话，早早止咳可能带来后续的问题会更多，甚至更多。